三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首，起，坐位，前进就先位。 座位，二位归。
3叩首。1叩再叩3叩首。起，坐，两遍回板，对面坐，欠蹦台，一鞠躬。好，线香请住，点圈。以上第50叩首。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。诸天神圣5叩首。1叩再叩3叩。弥勒祖师5叩首。1叩再叩3叩。南海普陀5叩首。 1叩再叩3叩。4叩。佛文师尊5叩首。再叩3叩。4叩。天慧菩萨5叩首。再叩3叩。4叩。各位法力主5叩首。再叩3叩。4叩。院长3叩首。 1叩再叩3叩首。起，坐，线香与一鞠躬。接五将，先无吉郎5行3鞠躬礼，前到1鞠躬，再鞠躬，3鞠躬，昏到1鞠躬，再鞠躬，3鞠躬。开班，新义义和爱贤单位113年度4月份起班开始，向吉郎5行3鞠躬礼，前到1鞠躬，再鞠躬，3鞠躬，昏到1鞠躬，再鞠躬，3鞠躬。 恭请你们至慈悲，前到鞠躬，昏到鞠躬，你们自走，请坐下。杨经理，咱主席，各位领人，组长、副组长，以及各位前面在座大家老早。 田庄师早安。时间咧过足紧吼，去到咱4月份1个月一届的这个培训班。那首先咧，嘛是感谢咱天恩事业，咱头前的5代医生，咱以秀代先，咱周前人、副前人主笔，甲咱地方各地前线主笔咧，咱若有这个机会，
大家去再厝呢，当主伫即个庄严的活动呢，大家再讲一个善言。今仔日呢，因为咱府前人，因为咱朝阳嘛体育班啦，拄好咱张经理甲咱郑经理呢，拢伫大陆，所以咱府前人呢，自己伊就去遐呢，甲伊关心。那今仔日呢，或许请示咱杨经理，让或许呢，先各位邀咱大家先来得这个言，那当然呢，咱伫这个班的开始呢，拢总是爱献玉，请着咱老母娘诸佛菩萨呢，来慈悲，来甲咱临断普照。所以讲呢，咱会透过了就无个人识，即个礼节呢，来献玉，会使讲是非常的即个庄严，那讲到即个礼节呢，咱其实来到活动，来到活动呢，咱拢爱参加，先甲老母娘参加。那么咧参加的时阵，咱通常拢会用较简单的礼节，就是三鞠躬，加上咱，因为咱爱上活动呢，就是咱爱上的中心活动，咱爱加咱桌前人、府前人甲各位点文书，安尼，所以讲呢，来的时阵，咱拢会六鞠躬。其实来到活动，一当呢，应该是拢爱用大礼啦，用大礼，大礼呢，那咱就是讲，坐仪跪仪，参加礼母上帝五叩首，诸天神圣三叩首，弥勒祖师三叩首，南海普陀一叩，佛我师尊业慧菩萨师尊师母点团师引导师，前领大众，那么呢，以这个所在，咱应该是拢用大礼来做。当然，伫先去甲咱讲，来到活动是一个真正殊胜、庄严的活动。如果呢，伫经营会当的，当然咱会当用这个大礼。那当然，咱若想讲，咱已经开始咧班开始咱较慢来，当然要搁来头前才参加，用大礼呢，应该就就较无方便。伫即个时阵呢，当然咱会当用咱用鞠躬的，徛伫后壁的所在，无去影响着大家。这就是咱来到活动，其实参加呢，有哪有参加礼，伊有大礼，咱因为拢求方便，所以讲起来呢，拢用较简单的礼节。而且呢，当然何况呢，而且叫咱大家做一个呼吁，如果一旦咱就用大礼来参加。那么呢，伫咱参加礼拜当中，像咱烧香，伫早暗香，还是讲有献供烧香的时阵，咱的礼节呢，也爱庄严，咱的速度嘛毋通紧，因为伤紧，人会感觉讲咱是咧做行的啦，有做就好啦，但是伊慢慢，伊会感觉伊的庄严度，你若想讲坐仪跪仪，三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，咱是咧做行的，咱若是讲坐仪跪仪，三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首，安尼听起来头前念的较好，爱后壁念的较好。后壁因为咱活动有活动的庄严，当然伊的慢，毋是讲慢甲足慢，但是咱要显露了着咱力量应运，那么呢，老母娘来讲即个道，会即个大恩大德，所以讲呢，过去咱的老前辈者呢，拢嘛会甲咱教，伊是伫礼节来讲的。
咱一定爱家己做互伊庄严，啊，佮会当庄严的礼节会当去摄受，摄受，因为亲像讲咱咧算，咱咧算的时阵，毋是以科再科，三科四科，毋是安尼，以科再科，三科四科五科六科七科八科九科十科数，伊有一个间距，速度呢会当讲较慢，安尼起来呢，这个礼节做起来会当达到庄严意思外，嘛会当互咱享有其心啦，康复其心啦，比一个呢我较急性，所以讲咧做代志心袂拢较紧，咱若做定礼拜的时阵，咱会当借迄个机会来历练咱的心，互咱的心较安顿，互咱会当控制咱家己。伫迄个时阵呢，咱会感觉咱会用啦庄严，那么咱的内心呢，咱当有法度来调伏，有法度来反复，安尼起来，你会慢慢感觉讲会当安尼祭拜，会当来活动，感受道理，安尼起来呢，更加搁较好。所以讲起来呢，咱咧课数的时阵呢，毋是手安尼移课再课三课，是安尼，爱手摇头，移课再课三课四课，安尼爱挂头叫做课数，毋是课即个数，所以讲呢，有当时咱咧规，当然你若讲有1000课数的，有当时感觉讲规起来会足酸。其实呢，或是伫后壁这段时间呢，有咧家己学习，是用头，毋是用腰。你若用腰的话呢，会较酸。你若用头，你的头顶头就好啊，你的腰根本袂顶动着。所以起来的时阵，你就袂感觉讲会腰酸。所以讲呢，嘛希望当然这是讲有机会，大家会当祭拜的话，像讲咱厝内若如果有活动，咧祭拜，或者道场出来的时阵咧祭拜，希望咱的速度爱慢，安怎讲呢？安尼会当显露着伊的庄严。搁一种就是咱临床课单主呢，伊讲的，因为老师有带伊去无极几天嘛，去游无极几天。转来的时阵呢，咧讲，咱有得到道啊，有一天会当倒转去，但是参师教的人，参师教呢拢袂了，转去要参教老母娘呢袂了，袂晓爱爱学，但是咧学的时阵，伊毋比咱有这个身躯有重量，伊的聆听，听伊讲呢，伫遐座椅过的时阵呢，逐个仔像咧拍车音啊。所以讲呢，这个林单主义交代，咱各位青年若会当，爱来学这个参师教，上届袂转去老母娘遐，嘛会当甲参加，当等于袂晓参加，去杀鸡公，安尼讲袂过。所以讲呢，若有时间，若大家较踊跃，当然呢，咱会当去成立一个班，大家较济来学，无学到办道，无嘛学到烧羊礼，甲参师教，若会当讲学到会晓办道，当然呢，佫较好，会当烧羊礼那么呢，伫即个时阵，因为身份慈悲，尤其是伫法会内底，咱若会当来不断参拜，咱的祖先甲无形大德，因拢会当来参拜。但是因为咱的速度紧，所以讲起听伊讲呢，因拢做一伙人，因为咱的速度紧，因为因无这个身躯。
啊身躯呢轻，啊咱的速度若搁紧，不但无庄严，哦失去意义，哦无形大德，伊讲真难得，哦真难得，哦比一个来讲，咱伫台北因为人体育班较无遐济，差不多30、40个尔。所以讲呢，拢会先大家做伙献香了，当拜仪啊。哦，啊，但是咱遮因为人较济，要安尼呢会耽误较济时间。哦，咱来当来到佛堂做伙参拜，咱的祖先无形大德呢，拢会当做伙参拜。所以讲呢，会当参拜的机会，对因来讲足少。哦，啊，所以讲呢，因嘛足希望讲会当好好调咱参拜，咱老母娘甲佛菩萨。哦，啊，毋过呢，因嘛是听咱的口音呢。哦，咱的上下底，若如果紧，课数搁紧，那么因拜礼拜的时阵，听讲拢撞在一起啦。哦，拢撞在一起。哦，啊，所以讲起呢，嘛希望哦，咱以后呢，哦，伫佛堂生啊，哦，还是伫咱佛堂礼拜啦，哦，希望讲咱拢会当依照即个庄严。哦，啊，佫会当哦无形大德呢，会当调咱参拜，哦，这嘛因的起始啦，哦，因为三者普度，哦，度身度人度本，哦，啊，所以讲起呢，会使讲是非常的难得。那希望讲咱伫以后对于即个礼节的讲起呢，哦，咱会当慢慢佫家己调倒转来，会当慢呢，哦，咱就尽量较慢。但是毋是讲慢甲足慢啦吼。那么来佛堂呢，会当用大礼参加施教，哦，啊若袂当的话呢，当然就是哦，咱就三鞠躬，哦，咱的贤人、副贤人甲各位点门师，哦，就安尼施教，若会当，咱拢尽量，咱的礼节呢，爱来做好势，哦，爱当天罗了着，即个。哦，即个庄严的即个礼节，哦，当然呢，对于现讲的人呢，哦，咱爱家己，哦，尤其是昆道，可能会差较济啦，哦，那如果伫迄个头毛，哦，迄个头毛若座椅，哦，过要去座椅过的时阵，会去按着目睭的，希望讲用耳仔甲听者。爱用华夫甲做，放讲座椅落去了后，压起来时阵会看着目睭，所以拢会加一个动作，拢喊一个安尼，安尼起来的时阵，敢若无界地啦吼。咱若如果咧现讲会当设数呢，咱端庄，而且你昆道有当时咱会洗包仔头，但是无留长头毛啦，迄拢袂要紧，但是咱的天地。爱护伊显露出来，莫探头探面，安尼时阵呢，会感觉讲真端庄，咱来甲看咱若是讲头毛，咱会当甲洗好，好势，拢互伊用摇表，咱搁穿一丝的即个制服的时阵，真的不一样的感觉，因为安尼呢，伊的庄严嘛，当摄受平日之外，所以讲呢，或是利用这个机会，先交咱各位亲戚呢，来做一个报告，嘛来做一个呼吁，咱未来免甲这个礼节去做较庄严，因为时间上的关系，或是伫遮，感谢咱杨经理主编获选这个机会，今日呢。咱来邀请着咱大家，曾经理，的迄个领导，曾讲师，就今仔日呢，伊张过来啊，因为透早的时间可能较袂够，所以张过来，所以会使讲是非常的用心，咱领人呢，伫地方带动这个道路，会使讲足无闲，要请着伊来到咱这个活动呢。嘛会使讲是足无容易，因为咱曾讲师呢，有咱前少年的时阵，就伫即个道中呢拍拼，过去，嘛甲拢，即个，伫即个道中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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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拍拼，过去
有咧走即个台北哦，过去新加坡马来哦，会使讲对有了解即个道理，会使讲是非常的拍拼。那不论嘛是但以众生一苦，不为自己而安乐。那今仔日呢，咱有难得即个机会来邀请到伊，希望咱好好咧，大家当聆听，听伊甲咱慈悲，开示，安尼讲好？好，安尼好啦好势咧，了换好势咧去讨论，因为讨论下晡因是会班下晡，好势咧去学习。好势而且祝福咱大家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感恩。恭喜起立。感谢莲之慈悲，勤道主公，温道主公，感谢莲之慈悲。